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飘飘然观论坛，我是飘哥。前两天给小伙伴们讲了推背图的由来，以及李淳风、袁天罡这两位相学大师的传奇人生。这一期咱们就把推背图的60项按照唐宋元明清来捋一下，同时给大家看几个典型的卦象，看一下推背图的强大。闲话少说，现在开始吧。如金圣叹老先生一样，现在人呢把推背图从第1项到第60项以时间的顺序排列下来了。那么呢，从第1项的宏伟开篇叫什么呢？叫茫茫天地不止所止，日月循环周而复始。从这一项开始，然后的话呢，从唐朝一直说到现在，再后来的话呢，说到了未来的年代，其中唐朝有9项，其中包括了大唐的国运、武后称帝、安史之乱、李希烈祸乱大唐到黄巢起义。那么从第10项开始到第14项就到了五代时期，包括开始的朱温篡唐、后晋后汉以及五代十国的灭亡。那么呢，从第15项开始就到了北宋立国、宋太祖定江山、刘太后狸猫换太子，以及王安石变法、司马光之死、蔡京乱政，后来到了公元1126年的靖康耻。靖康耻大家非常熟悉，就是岳飞的那一段故事，对吧？靖康耻，犹未雪，臣子恨何时灭，驾长车踏破贺兰山缺，对吧？大家都知道，这也是历史的大事件。后来蒙古崛起，到24项的南宋灭亡，25项元朝开始了，元朝的国运，以及26项的元朝的灭亡。那么呢，元朝200年的时间只用了2项。那么从第27项开始，就是明朝立国，到32项闯王灭明，清朝开始，33项呢清朝实地。那么呢，到34项太平天国，以及到了35项提到了火烧圆明园和义和团等等。第37项就是庚子年，中华民国的成立。而现代的研究大多数的话呢，是从37项开始的。而金圣叹老先生他的注解精确注解到他生活的年代，也就是33项。而后的项数，他的注解都是按照他的对诗词画的意思来推测的，理解根据他的理解来推测的。有人会说呀，推背图是后人按照历史写的。但是大家想一想，在清朝的版本一直流传到现在，那么呢，如果说33项之前是后人撰写的，但是33项之后，太平天国、义和团以及日本侵华战争等等，那是在当时还没有发生的事情。对于那时候生活的人来说呢，其实就是未来，而所有的项数都一一的验证了，这又如何理解呢？所以我们说什么呢？有很多的学者坚信笃定说推背图是真的预言而非杜撰，这一点我们也是非常理解的。上一集的话呢，咱们讲到几个象，那么今天呢主要讲一讲现代的几个象数，包括今年2020年。对于现代的象数啊，首先说一下40象，我们来领略一下推背图的厉害。比较合理的网上的解法是说，这一项说的是中华民国，其成立于1912年，从大陆到台湾，到台湾的时间是1949年，这个大家都是知道的。那么呢，共在大陆37年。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一项，谶曰：1234，无土有主，小小天罡，垂拱而至。宋曰：一口东来气太骄，脚下无履手无毛，若逢木子冰霜患，生我者猴，死我雕。其中啊，一二三四，无土有主，1+2=3，3+4=7，得出来的就是37，表示中华民国国民党在中国大陆的话呢待了37年。无土有主，
表示呢没有土地，但是有一个蒋介石在那里。小小天罡垂拱耳之，天罡有人说这里指的是蒋介石，那么呢天罡是到底指的是什么呢？有指蒋介石之意，但是呢大家要是深挖一下的话呢，天罡是指北斗七星勺子坝的最后一颗星，而在地图上我们可以看到这颗星所表示的，如果按北斗七星的形状来看，那就是台湾。这里说的是什么呢？如果把它理解为中华民国的话，就是中华民国在成立了37年后，到了一个土地很小的地方叫台湾，从此谦卑地治理着这一小方领域。一口东来气太骄，一口指中字，东来指泽东恩来，这个大家都能理解。气太骄，气势旺盛，使老蒋脚下无土，脚下没有土地。吕是指土地的意思，老蒋又是秃头，手无毛。若逢木子冰霜患，如果遇到姓李的木子李，那也指的就是李登辉夺权。生我者侯，生我者孙侯孙中山，或者也有人称叫猿猴袁世凯，这可以理解。死我雕，暂无解。到目前来讲的话呢，没有人知道这个雕到底是谁，贼厉害吧。可以看到啊，这几个字如此就已经有了如此多的玄机，这样的密码或者叫做一语多关、一语三关，比比皆是。我们再来看一下下一项，第42项。有人把这一项的话呢理解为是现对现代事情的描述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谶曰：美人自西来，朝中日渐安，长公在地，威而不威。宋曰：西方女子琵琶仙，皎皎衣裳色更鲜，此时混迹居闹市，闹乱君臣百万般。这里说法不下3-5种。那么呢对于这一项来讲，那么呢这里白兔的话呢理解为年代，白兔辛卯年，有人解释为1951年的年份，这个可以理解，而且是主流。而后的话呢，在1951年之后的话，就是抗美援朝战争，朝中日渐安，也就是说呢，朝鲜、中国、日本从那个战争之后的话呢，逐渐安定下来。那么从这个项数上呢，也有人指是指改革开放，在1972年尼克松访华之后，于是呢，美国人就是美人，有人说这个美人也有另外的解释，或者是宋美龄，或者是江青等等，这都是另外的解法。比较合理的说法呢，是指美国的意思。美国人呢似乎更加的贴近，解释为什么呢？美国人的文化和交流从西方世界来到中华，整个的国家呢渐渐安定下来。长公在地是指没有了战乱，国家平安无危难。西方女子琵琶仙，皎皎衣裳色更鲜，这里指的是什么呢？西方的文化，琵琶的话是一种乐器，那么呢更指的是一种优质文化的意思。人们从60年代到70年代，蓝布衫大家都知道，清一色的蓝布衫改变成了后来的话呢，大家都知道美丽花色的服饰，花枝招展或者是五彩缤纷，对吧？指的是国家变得美丽富饶，人们安居乐业。此时混迹居闹市，闹乱君臣百万般，这里的解释呢也是各有说法。有的是说什么呢？就是指啊，随着改革开放的进行，那么呢贪污受贿扰乱君臣，那么呢也有指什么呢？股市当时的话呢有外资进入，比如说香港出现了金融危机，在1998年的前后也是闹得熙熙攘攘，以及呢也有暗指现在的贸易战的意思，可谓是闹乱各个市场。既为长公在地威而不威，虽无枪炮武器之争斗，但是呢贸易战的危险还是存在的，只不过是有惊无险而已，但也是闹得朝野不安，为之奔波。这个大家能够理解，而且也非常的贴近。那么我们再看一下第43项，君非君，臣非臣，始兼危，终克定。宋曰：黑兔走入青龙穴，欲进不进不可说，唯有外边根树上，30年中子孙节。这里呢43项是学者们广泛认为的是指这个现代的时间，而黑兔走入黑
黑兔走入青龙穴，就是指啊癸卯年和甲辰年，黑兔与青龙。按照60年一个甲子来算的话呢，最有可能是2023年和2024年，而2020年应该也就包括在了42项和43项当中了。始艰危，终克定，开始的时候艰难，但最后的话呢，还是攻克，重新安定。推背图没有人能够真正的理解，或者是真正的解释到底要发生什么，因为推背图的神秘之处也就在这里，在没有发生的时候，大家都在猜谜，等到事情过去之后，大家回头再看，又都怎么样啊？拍案叫绝。同时呢，也有网上的这个相术大师呢，把2020年用第37项和第38项来解释，原因就是因为是庚子年和辛丑年。那么呢，我们来看一下37项和38项。37项趁曰：汉水茫茫，不统既统，南北不分，河中与共。宋曰：水清终有节，岛阁逢八月，海内静无王，半凶还半吉。那么金生叹的注解是什么呢？此项虽有元首出现，而一时未易平治，亦一乱也。这里有学术大师们解释为近期的长江黄河发水等等。同时的话呢，网上也有另外一个解释，那么呢，把这个图像里边的解释就是将恶鬼站在水中取走人的性命，而恶鬼为解释为什么呀？瘟疫和洪水，确实是正合时宜，可以这样理解，可以这样看。38项趁曰：门外一路群雄争逐，节集怨雨，水深火热。宋曰：活运开时祸蔓延，万人死后万人生，海波能使江河浊，境外何书在目前。那么金生叹对这一项的注解是什么呢？此项兵祸起于门外，有延及门内之兆。这一卦呢，有解释为第一次世界大战，很多人曾经这样解释，但是呢，用于2021年也意味着有兵戎相见的意思。图片中呢，有五个人倒地，同时呢，又有三个人倒在一起，似乎是一家人。大家可以看得出来，有一种什么呢？瘟疫或者是战乱对老百姓影响的那种狼藉景象，似乎表示啊，辛丑年仍然是延续着庚子年的乱象，且有新的乱象出现的意味。这和印度神童的预言啊，有不谋而合之处，大家可以仔细揣摩一下。那么呢，如果大家有什么疑问的话呢，可以看上期或上上期的印度神童。针对这2020或者是2019，咱们再看一卦象，就是41项，也颇有玄味。趁曰：天地会忙，草木繁殖，阴阳反背，上土下日。宋曰：帽儿须戴雪无头，手弄乾坤何日休，99年成大错，称王指何在秦州。那么一般把这个解释为什么呢？文革时期那个时间的话呢，怎么样？天地会忙。那么呢，这里的话呢，我们不多做描述，那么咱们单单说一说现在的事情。那么这里说了一个什么呢？叫帽儿须戴雪无头，我们可以理解一下，手弄乾坤何日休。有学者解释为帽子不戴在头上，而是戴在胡须的地方，指的是什么呢？指的是口罩。同时的话呢，杀人不见血，血无头。而这种现象呢，正像是瘟疫的征兆。而下一句手弄乾坤何日休，好像在说呀，手上拿的体温计绕来绕去，对吧？绕来绕去量体温，何时才能停止呢？暗指瘟疫的延续时间可能比人们想象的还要长远一些，或者长久一点。这就是推背图的，我们回顾一下第一项所说的：茫茫天地不知所止，日月循环周而复始。不是时间或单个的一个卦象就能够说得清楚的，很多的东西都是需要后人不断的参悟。
那么呢，就如这45项，我们来看一下。谶曰：有客西来，至东而止，木火金水，习此大尺。宋曰：盐运鸿开世界同，金屋隐匿白羊中，从此不敢称雄掌，兵器全消运已终。那么呢，金圣叹老先生的注解是什么呢？此项于太平之世复见兵戎，而戊申指的是2028年。木火金水，这里你看没有土。那么呢，有学者认为什么呢？这是大洋中再有一战。金屋指的是大船，现在看似航母，对吧？隐匿白洋中，暗指就是在太平洋中。有客西来，从西边而来，至东而止，中国的大洋在东边，大家都知道的。由于啊，太靠近现实啊，咱们就不做进一步的解读，大家的话呢，自行参悟。在60项中，茫茫天数此中求，世道兴衰不自由，万万千千说不尽，不如推背去归休。上一集讲到啊，推背图是袁天罡推了李淳风，说到天机不可泄尽，就此罢手吧，由此而来的叫推背图。但是推背图向来是一语双关，强大而琢磨不透。那推背也就有其他的一种说法。金圣叹老先生在此的注释是这样说的：一人在前，一人在后，有往无来，无独有偶，以此电图，其意寓意至深远焉。无相之相胜于有相，我已不解解之。也就是说什么？这张图的意义深远，老先生也已不解而解之，即无解，对吧？那么呢，留给后人吧，基本上是这样的意思。而推背图中呢，有卦有象，而卦象为根本。那么呢，卦象又源于易经，所以我们从头来捋一下来讲的话，就是什么呢？从易经到卦象，从卦象到主义，到主字，从而呢到各个的句子，那么到各个的谶语。而宋曰的话呢，又是加上了天象占星术的解释。由此可见的话呢，推背图即为对易经和天象占星的推演背书图示。茫茫天数此中求，此就是指易经占星之意，不如推背去归修，万万千千说不尽，不如让这推演来归纳和罢休这说而说不尽的世道兴衰吧。也有另一个意味，不如把这推演背书做一个茶余饭后的乐事吧，神仙情怀也。此为一语多管，贼强大，贼可怕，大家可以感受到吧。那么呢，这段话在第一集中的话呢，咱们也简单的提过。为啥我们在这里又提一遍呢？因为对于袁天罡、李淳风网友老铁大彪兄有新鲜的解释出炉，颇有创意。那么呢，说什么呢？说以前呀，没有原理这个词。所谓的原理啊，就比如说天体运行的原理，草原的原，理论的理。但是呢，从推背图之后开始有了袁天罡、李淳风的原和理。可后代的帝王赵匡胤为了弱化他们的影响而改为了原理，也就是草原的原，理论的理。而原理是什么意思呢？原理就是指啊，已经存在而应遵循的道理。千千万万说不尽，不如推背去归休，一统江湖，一休征扰，千万说辞。而原理二人的穿越谦逊，大气仙游，正合一首自嘲中的几句。飘哥给读一下：本是后山人，偶作钱塘客，醉舞荆阁半卷书，坐井说天阔，大志系功名，海斗量福祸，论到囊中羞涩时，怒指乾坤错。本故事为补脑大放送，大家知道，为茶余饭后的推背维修，非正史也。非正史呢，既有外传。下一集呢，我们讲袁天罡、李淳风的外传。时间关系，下一集继续精彩，彩蛋不容错过，不要忘了订阅，小朋友们。独在异乡为异客，每逢孤独看飘哥。
Peace out. Thank you.
you